不是偷东西的吧？啊？不是偷东西的吧？那不是我骑行的。大家好，我的行李基本已经收拾好了，今天呢就要离开宾馆了。在此之前，我需要把这些东西寄回去，能减一点重量是一点。这里有个好几斤，里面是一个柴火炉，这边是一些暂时用不上的衣服。天空飘着一点小雪花。我在宾馆已经住了好几天了，毕竟住宾馆也是要花钱的，所以今天我会搬到一个纳美楼那里去。可以寄快递吗？可以。往哪寄？浙江。啥呀？是一个炉子。好了啊。寄走一些快递，然后又拿回来一个快递，这里面是一件加长的棉服，晚上可以穿。接下来就要搬行李了。哇，这行李看着都吓人了。现在气温是零下11度，搬完行李之后感觉一点都不热，浑身大汗了。还好老板帮我搬了一趟，现在呢搞定了，可以出发了。出发。车还没修好，有人在认识的啊。好嘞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看一下导航，4.2公里，走路需要1个多小时，应该不止吧？开始导航。推车4公里，感觉还可以吧，不算太远，而且没有大的坡。我最长的记录是推了25公里的陡坡，就是天山胜利达坂。这个车轮肯定是不能上车骑的，我一上车估计它就要变成椭圆形了。刚下的雪比较的蓬松，一朵一朵的像羽绒一样。你们看，马路对面就有2栋空置的房子，还没有安装门窗，应该是停工了。不过外面是有栏杆的。看见这周边大型的新楼盘，我就感觉这附近肯定可以找到空置房。好了，就这附近了，有房子的地方咱们都过去看一下。我看那边就有2、3个小房子，就把车停在这里。有几间小平房，看起来都是危房啊，墙体都开裂了。这不能住人了，墙体全都开裂了，而且也没有房顶。对面是哈南国际开发总部，还没有建好。那边也有一些空置的房子。就看在这附近能不能找到一个可以进去的好的一个房子住。里面有一大片的别墅都已经停工了，还有这些活动板房，只可是我进不去，里面有管理人员。难道说真的找不到房子住？我在地图上就已经看到这是一大片的空置房，不过围栏我在地图上是看不到，继续找一下。朋友们，我刚才已经找到一个地方了，就是这个废弃工地的厕所，就在那后面。好处呢就是比较的隐秘，大概率不会被人驱赶。不好的地方那肯定是有点膈应人的，所以我继续看一下这边板房这边有没有缺口可以进去。正面的围栏都是完好无损的，只能绕着看一下侧边的围栏。走在这些雪地上，心里特别没底啊，就害怕踩空掉下去。这围栏有一段是拆掉了，从这边看一下。边上用一些废旧家具拦起来了，还有一只美羊羊。门前的道路还清过雪了，里面应该是有人在的吧。现在是上锁了，好像是有人在里面的。
这一排呢是以前的公园宿舍，我看应该是这个房子有人在住的。那这里就不能进去了。哦，还有狗呢，有狗叫的声音。这些工地板房都有专人在管理，那对面那些大楼肯定也是有管理人员的。那我就先在这个厕所住下来吧，时间也不早了，推车进去。这里面都是玉米地，不好推车呀。刚才我是提前进来看了一下的，这个是我走的脚印。先带大家进去看一下环境，这是一个独立出来的房子，旁边的板房都有围挡，它没有围挡。这边还有台阶，不好上去。一看到外面这个围墙，大家都知道这是什么房子了吧？里面是这样的布局，其实不像那个厕所，对吧？我也感觉不是厕所吧，有一些纸巾之类的，更加像是一个洗澡间，对吧？不太像厕所，然后也有点像厕所，那我就当它是厕所了。你们说这是不是厕所呢？外面有这样的一个围墙。说实话，让我直接睡在厕所里面，我也是接受不了的，哪怕没有味道啊，也是不行的。然后我就找到了这样的一个，应该是淋浴房。看一下里面，环境不错吧？没有什么沟槽啊，所以这肯定不是厕所了，还是相当不错的，而且特别隐秘。对面呢啥都没有，都是玉米地啊。管理人员在那个房子吧，距离这里有一点距离。所以在这里住是可以的。然后旁边的这些板房窗户是坏掉的，可以爬进去，不过没啥必要了。这个地方很安静，周边也有很多柴火，还是相当不错的。不过买菜打水就不是很方便了。我需要把房间打扫一下，在旁边这个位置有一个扫把，这里面是这样布局的，只有一个沟槽，旁边是扫把，但这个扫把是不是能不能用啊？不用了，算了。帽子两边都已经结冰了，把帐篷搭起来，然后再出去买一点菜，然后把所有行李都卸下来，再骑单车出去买菜。距离这里有个1.6公里。走这个玉米队出去，我需要在这里住2到3天，所以要多买一点菜。不过青菜的话多买也没啥意义啊，会冻坏的。不能走这里，雪太厚了，距离太远了，还是从那边绕一下吧。你好，有啥事吗？哦，你是这里的管理人员是吧？哦，是啊。我是骑行路过这边的，然后我在里面那里有个空的房子，想住2天，等一下快递，可以不？这里你根本住不了。啊？这里你根本住不了。我看后面那里有个地方。那里边跟外边没啥区别。冷没有关系的，我住不了。我有帐篷，有睡袋这些。帐篷你在外边住的，你要是靠家了。是不让住吗？不让住。那我明天搬走可以吗？对，我帐篷搭在里面的，就旁边是厕所那个房子。这里是不让住的，不是偷东西的吧？啊？不是偷东西的吧？不是我骑行的，这行李放在那里面的。我这个单车坏掉了，我要等这个车轮的。
不偷东西都行。我不偷东西，哥。我说你照下相来。那没事没事，你管理人员可以啊。刚才那个管理员担心我是偷东西的，给我拍了一张照片。没关系啊，主要我在这外面搭帐篷，没有房子的话，住2、3天有点顶不太住，太冷了。今天最低气温19、20度的，零下19、20度。然后他也比较担心我会冻死在里面，所以明天我看看附近还有没有其他地方吧。如果有的话，咱们就搬走了；如果没有，他如果不敢的话，就再住2、3天呗。快递拿到了，咱们就出发。就在这个小区可以买菜，我在地图上看到里面有好多卖菜的商店。这有一个生鲜超市，相当夸张啊！买了这么多物资，142块钱。自助盒饭13元管饱，24小时营业，可以品尝。明天我过来这边看一下这边的房子能不能住，不过我猜这边也是有管理员的。我发现东北这边的排骨真的不算便宜啊，24块8一斤，51公斤，比新疆、西藏那边的排骨都要贵，都赶上牛羊肉的价格了。实在是太巧了，我刚从里面推车出来，然后那个大爷就刚回去，然后他就在路边等着我。房子里面的光线比较暗，然后现在呢也快天黑了，旁边有很多木材，搞一点。这落日像是一个巨大的红灯笼，太漂亮了，难怪那些情侣喜欢看日出日落啊，浪漫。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我的大棉袄，因为一天当中最冷的时间就是坐在外面做饭的时间。哎呀，这衣服相当的帅啊，有一种上海滩的感觉。浪奔浪流，万里滔滔江水永不休，有没有那种感觉？这个炉子我没有寄回去，第一个它不是很重，第二呢也是想着在有房子的情况下可以烤一下火。有点脏，不要。把火点起来之后还是可以的，比较的暖和。然后做饭的话，我就使用这个气罐了，听说它可以在零下42度的环境使用。看一下这个菜板啊，房间里面温度高。那些冰啊、水化了之后发霉的，得洗一下。这种气罐它还是要有一个专用的转接头的，应该是这一头插进去，拧进去。可以哈，火力也相当的猛。不过今天气温不是很低啊，白天也就零下12度左右。可以。先烧一点热水啊，这个锅我在宾馆里给它清洗了一下，以后咱们就用这种气罐来做饭了。后续的话，我比较想换成那个汽油炉，因为这个气罐比较的昂贵啊，成本比较的高。先烧一点热水，水温应该是可以了。来一个豆腐炖排骨啊！这个排骨啊，大家猜一下多少钱？今晚的话稍微吃几块吧。OK， 就吃4块。哇，这个火力确实厉害啊！这个排骨比较干净的哈，然后呢，简单焯一焯水就可以了。直接炖它20分钟，太
太软了，太嫩了，这豆腐都不用切。那行了，等会直接放下去炖就好了。整一点小香菜，可以了。然后把火先关了，再把它加入到这个锅里面，来点老生抽，这个盐下一点点，最重要的老干妈不能少。OK， 也下一点点。豆腐。先把豆腐炖好了，再加面条。来一个辣牛肉汤面，这一包的分量挺大的，我就先下一包。还有一个小汤包，下一点点就好了。有香菜。关火啊 ！OK， 朋友们开饭了，好饿啊！今天就吃这一顿了。营养又健康的方便面啊，正宗的排骨面。尝一下大排骨，炖了20分钟左右吧。太香了，这个排骨好吃，这个香菜不能煮太久。刚吃完饭了，试用了一下我的火炉，给大家展示一下吧。看一下这个火苗，基本相当于已经快灭了，上面这个铁网都没有发红了，没有温度。为什么它的火力这么小呢？是因为这个长气罐在低温的情况下它不放气，我给它打火机烤一下，你们看一下效果。直接烧这个气罐哈，明显可以看到这个铁网亮起来了。总的来说还是挺失望的，我以为有了这个炉子在帐篷里可以暖和一下，就压根使用不了。我现在室内的温度大概是零下10多度这样子吧，不到零下20度，可能是设计的缺陷吧，因为它原本的这个气罐跟火当中它间隔是不远的，它应该给这个气罐加热的啊，它本身是有设计那个加热导板的，但是没有效果，烧着烧着这个火就灭了，看不出气了，给它晃一下这个气啊，好像这个火又大起来了。还好我这个气罐它的火力是比较大的，炒菜做饭没有问题。不过用它来烤火的话就不太现实了，只能用这种长气罐了。所以我接下来我考虑买一个汽油炉吧。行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明天我们再去找一个新的露营地吧。不知道明天会不会有人过来赶咱们走啊？然后早点休息吧。明天就是2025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拜拜拜拜。